你是不是吃饭也都配手摇饮？小心呢，你食物中补充的铁质全白费哦。营养师这边提供3招呢，让你补铁也有效率。第一，选择动物性来源的铁质，像是牛肉、猪血、鸭血、猪肝等等，这类型的铁质呢，属于2价铁，吸收效果好，吸收率呢大概高达了15到35%，也不会受其他的食物干扰。第二呢，就是选择植物性来源的铁，要搭配维生素 C。植物性来源的铁呢，像是红凤菜啊、红豆啦，或者是葡萄、樱桃等等，这类型的铁呢是属于3价铁，吸收效果较差，大概只有呢2% 到15% 不等而已，所以建议呢要额外再搭配维生素 C 的食物，才可以增加它的吸收率。第3招呢，避免选择阻碍吸收的食物，像是茶或咖啡。茶或咖啡这类型呢，因为含了多酚类，尤其里面的单宁酸呢，会影响到铁质，降低铁质的一个吸收率。所以如果说你吃饭呢配合这个手摇饮的话呢，它就可能比较容易会降低我们铁质的吸收。建议呢搭配像是果汁，但是如果说呢你饭后呢真的想要喝茶的话，会建议隔开1个小时之后再去补充会比较好哦。赶快分享给你那个吃饭也配手摇饮的朋友吧！追踪我下方留言大补铁，给你详细的补铁食物哦。